弟兄姊妹平安，今天是2025年的6月3号。今天的经文是诗篇29篇，历代志下卷第5章第2节到14节，使徒行传26章19节到29节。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主题是云彩充满。昨天我们谈到了云彩遮盖，圣经当中以遮盖来形容上帝权柄以及保守的恩典。许多追求灵恩的教会牧者以及信徒们非常喜欢说我们的牧师或是某个名人是我的遮盖。基本上这是违反圣经原则的，没有人有能力能够成为其他人的遮盖，只有上帝可以。就如同圣经当中保罗和希拉曾经遇到有人要拜他们，但是保罗却明白地告诉他们说，我们也是人。另外在前几天的经文里面，启示录22章第6节到第9节，约翰就提到了向天使跪拜的事。但是天使也明白地告诉他说，千万不可这样，我和你以及你的同道们，就是那一些先知和所有遵守这书上的话的，都同样是仆人。你应该敬拜上帝。云彩在圣经当中非常明白的，就是代表着上帝的临在。云彩充满就是上帝同在的一个应许。历代志下卷第5章第2节到14节，这样提到了圣经当中第一个献堂礼拜，就这样子说到，为了从锡安的大卫城把上主的约柜运进圣殿，所罗门召集了以色列的长老们和各支族的宗族的族长到耶路撒冷。他们就在7月，就是住棚节的时候，聚集到王那里去。当所有的以色列长老到齐的时候，利未人就把约柜抬起来，祭司和利未人把约柜和圣幕和一切用具搬到了圣殿。所罗门王和全体以色列人聚集在约柜之前，献上牛羊做生祭，数目多得无法计算。于是祭司们把上主的约柜运进了圣殿，安放在至圣所的2个基路伯的下面。基路伯伸开的翅膀遮住了约柜和抬约柜的棍子。棍子很长，站在至圣所的正前方的人才能看棍子的两端，从其他的地方就看不到。这些杠子今天还在那里。约柜里面只放着2块石板，没有其他的东西。这2块石板是以色列人民从埃及出来，上主与他们立约时，摩西在何烈山把他们放在约柜里的。所有的祭司不管属哪一族，都洁净自己，全部到齐。所有负责音乐的利未人亚萨、希曼、耶杜顿和他们的族人都穿上麻纱的衣服。利未人在靠近祭坛东边站着，手里拿着桡把、竖琴，有120名吹号的祭司跟他们站在一起。当歌手们颂赞上主的时候，号筒、桡把和其他的乐器一起伴奏，非常和谐。他们都唱着颂赞上主，因为他至善，他的慈爱永远长存。那时云彩充满圣殿，闪耀着上主的光辉，以至于祭司无法继续主持礼拜。
保罗在亚基帕王面前为自己受控告的罪来辩论，因为上帝所赏赐他们保守，让他们能够得到平安。保罗并且试图传福音给亚基帕王，很可惜的是，亚基帕王并不接受上帝充满的恩典。使徒行传26章19节到29节经文这样说道：因此亚基帕王啊，我没有违背从天上来的异象，我现在大马士革和耶路撒冷，然后在全犹太和外邦人当中劝勉他们，必须悔改归向上帝，所作所为也要符合悔改的心志。为了这个缘故，当我在圣殿里的时候，犹太人抓住我，想要杀我。可是直到今天，我蒙上帝的帮助，能够站在这里，向所有高贵和低微的人做见证。我所说的，也就是先知和摩西将要发生的事，就是基督必须受害，并且首先从死里复活，向犹太人和外邦人宣布拯救的亮光已经临到。保罗在为自己申辩，菲斯都大声的对他喊叫：保罗，你疯了！你的大学问使你精神失常了。保罗说：菲斯都大人啊，我并没有发疯，我所说的话都是真实无伪的。王也知道这些事，所以我对王大胆所言，相信每一件事王都注意到了，因为这些事是人人都知道的。亚基帕王啊，你相信先知吗？我知道你是相信的。亚基帕王对保罗说：你想用几句话就说服我做基督徒吗？保罗回答：无论话多话少，我向上帝所求的是你和所有今天在这里听我说话的人都会像我一样，只是别像我带着这些锁链。保罗深信上帝就是他的救主，是他一生所倚靠的，因此他也非常热忱的、积极的试图要传福音给亚基帕王以及他身边的人臣。诗篇29篇：神的众子啊，你们要歌颂上主，你们要歌颂他的荣耀和大能，你们要歌颂上主荣耀的尊名，你们要敬拜神圣威严的上主。上主的声音传遍海洋，荣耀的上帝发出云响，他的声音响遍大洋。上主的声音大有能力，他的声音满有威严。上主的声音震断了香柏树，连黎巴嫩的香柏树也复震断了。他使黎巴嫩的群山像小牛跳跃，使黑蒙山像野牛蹦跳。上主的声音使雷电闪耀，他的声音震撼旷野，他动摇了加底斯的荒漠。上主的声音震撼橡树，使树木的叶子脱落。在他的圣殿里，人人欢呼，愿荣耀归于上帝。上主管理洪水，他永远作王统治。上主赐力量给他的子民，上主赐平安给他的子民。感谢上帝赐恩典，使我们能够得到你的遮盖，领受你圣灵的充满，使我们能够蒙福得救。求主帮助我们有保罗传福音的热忱，将得救的恩福与众人来分享。祷告奉主耶稣基督圣名求，阿们。